家里面这个普通的水龙头漏水，那维修工师傅呢需要用200块钱来给我们维修。我们花这200块钱去维修一个水龙头，到底值不值？今天简单的来给大家说一下，水龙头坏了之后，我们该如何去维修？这种水龙头呢，在我们家里很普遍。如果水龙头一旦发生漏水、关不紧、失灵的情况下，大家别着急找师傅，我们自己动手把这个水龙头呢维修下。首先，我们把这水龙头呢给它关到位了，关到位之后，它还是会从这水嘴里面滴水。这时候大家别着急，我们首先把这水龙头它的这个把柄呢给它拆掉。上面呢有一个塑胶的密封件，我们把这个密封件呢用螺丝刀撬起来，就撬开了。然后我们再把它里面的这个螺丝呢拧下来。这个螺丝是用来固定的，我们把这个螺丝呢给它拧下来。拧下来之后呢，它上面的这个把柄呢就被这样拆卸下来。然后我们再找这把扳手，我们把这个发芯呢从这个部位呢来这样拧一下，是不是我们的这个发芯松了？有些人的水龙头呢，这个发芯呢它松了之后呢也是会漏水的。我们把这个发芯呢来看一下，是不是发芯松了之后导致水龙头呢它关不紧，或者说从这个部位呢开始漏水。我们一定要把这个发芯呢给它拧一下。发芯拧紧之后，如果这个水龙头不漏水，基本上就能解决了。如果发芯我们拧了之后呢还是不起作用，这时候我们把这水龙头呢给它这样打开，打之后呢，这就是我们的发芯。它这里面呢生锈了，或者说这里面呢有了一些污垢，我们去关的时候呢它就关不住，关不严。关不严的情况下，它就会漏水失灵。我们把它呢这边给它呢清洗一下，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它上面呢有这个密封垫。这个密封垫呢，有些它就会变薄了，有些呢它就会老化了，导致它密封不了。它和我们下面的这个底座呢无法形成一个挤压，无法密封，所以我们把这个密封垫呢给它更换一个，从其他的水龙头上这样的。我们再把它上面的这个黑颜色的这个密封垫呢也给它更换一下。更换一下之后呢，我们再把它呢这样装上去，或者说我们直接呢更换一个这样的水龙头发芯。从旧的水龙头上呢我们直接拆一个。如果你家里有旧的水龙头这下下来了，也别让水电工师傅呢带走，自己家里面的留下来。我们可以使用它上面的皮贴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个水龙头呢发芯拧紧之后我们把这个把柄装。这时候呢我们的水龙头盘就起到了关紧的作用，不会再漏出来。